我们刀子不够的，所以不用上去跟他们干。慢慢的拉扯消耗，上的时候你们帅气，不要随便乱上。 对你上去拼的话是很容易，所以说这个时候就找不到啊！太逗了，你不是蹲我们吧，兄弟？这哎，你怎么不来啊？那我们去压吧，压塔吧。 被小兵打死了，兄弟！安妮呢？我操！王最先，安妮他娘的在中路啊，什么意思啊？上不了分，爽不爽？其实我卡莎漏刀倒没漏多少，昨天跟今天都悟了一点，一点一点来嘛。 毕竟水平就那样，就很难受，反正 A 一下，妈没了，兄弟，前期没处理好的话，他翻不了身的。好，你是能 A 的，兄弟。 在我面前，我一拳给你打死，兄弟！哟，这么凶！哟，会玩的，卡莎哥，好凶的卡莎！ 反蹲一波，我刀全被辅助补完了，我操！你敢信？这把我们做什么呢？ 哇，这个深海鱼，深海养了鱼，这个人，他如果乱的话，这不我就要把他换了，吹成 B 吧。 需要自己去调回路，所以我按 F 1会比较多一点，知道吧？会按 F 1会很多。降职，看你什么时候一到，兄弟。 不到。 好，好爬，兄弟。哦，舒服。好的，好呀，兄弟。买一送一，这就是诱饵。六。我点地板，我就是点地板。求你，兄弟。我点地板 A 方便一点。 我点的不是他人吧 ？OK， 打野也是诱饵，他已经被你锁定了，就只有他能 A。你看没？现在全是诱饵。
没事，阴一把教学，不到 BB。 这红 buff 能不能？简单，你把它 PK 就好，你管他吵不吵架，是不？就掩耳盗铃一下嘛。最好。吵架让他吵呗。那种优势。然后你把他屏蔽了，你看不到。对吧？这卡上又在出妖了，干嘛？ 你分裂能够去打 A O E 效果。这把好像还没有完全，球进了，该偷有怪，拿的优势一定不能给对面反击的机会，知道吧？我只要经验，坚持坚持，兄弟。建立在你有能够发育起来的，就是。 卡啥来了？怎么办？这杰斯真负责，前期的一些对线细节啊，各种的。直接给他们。哟，这小走 A，AQ， 好。 好闪，帅闪，免费抽，怎么抽？勾出直播间抽号永远都是免费抽 ，OK？ 没有抽，没有说办卡抽。如果是要办卡抽，那就是假的直播间。可懂？那就是盗版的。冒充来懂哦。这会我们就站中，然后我们的刀是，应该是形成不了那种绿白刀去打人的。把中单推了，这主刀去略过是吧？ 进行到下一轮刀，50块有吗？下路，真不假，我感觉对面卡莎挺会玩的，你们觉得呢？我觉得他水平还可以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他们不回来的话，可能要一波了。 好废！你拿先锋，哎，跳，这有眼啊！我这波放这个大招不一定有意义啊。这样子，你也装起来了？怎么回事啊？你不懂礼数，就你了。 真的有些情况下出蓝切真的，往后面的情况是比海妖会舒服一点，知道吧？还有300块呢，来继续，就他一个，谁干他？来，我们就退。 Has been slain.
哎、欸，看到我了，坏了。没关系，皇子好像没看到我们。你好，再见。你好。嗨，你好，哈哈哈哈。果然击飞跳不了。你知道吗？就是永恩的大招，你不管是轮子妈的一还是你的。只要波不死往死里波，你还来兄弟，不长记性是吧？我操，错了兄弟，白头，来算了。完了，皇子跑了，快了，快了！我操，这皇子要吃人是吗？他们居然敢来找我，疯了兄弟，我车啊，哦没有坏，你吃到了吗？你吃到了呢，还行。吃不上啊！我操！真能忍啊！杀个人呢，杀个不完了，杀个。